看到什么呢？你可以现在就试试看哦。这个字 E，Y-I-E 第4声，你会发现到你看到的都是寿司的图片。没错了，在日本这个字，单单一个字就代表寿司的意思了。2013年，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呢，就将日本的传统料理列入了世界非物质文化遗产的名录当中。而寿司呢，作为日本料理的典型代表，也是深受世界民众的喜爱。它就像中国，就成了当地文化的一个标志。那寿司呢，就是用醋调味过的冷饭，再加上鱼肉、海鲜、蔬菜或是鸡蛋做配料，捏成一团的饭团。寿司的起源呢，其实是源于中国后汉时期，在宋年间传入日本，但直到江户时代才算在日本流传开来。当时寿司呢，主要流行于江户一带。以前叫江户，现在叫东京了哈。那2战时期，日本战败，东京遭到轰炸。那寿司的师傅回老家避难的时候，也将寿司文化带回了老家。这个时候呢，寿司才真正的成为一款风靡全日本的食物。那后来2战结束，日本很多的他们的民众哈就打。They're hesitant to look at